有关爱情的甜蜜诗句。真正的爱情应是蒸发的过程，当其结束，只留下一股自己才能辨识的独特香味及将在日后浮现或消隐的记忆。简征，爱情只是一行散文，唯有婚姻可以写满一个故事。曾丽华，当世上还有一双眼睛陪我流泪时，也就值得为生命而受苦了。为生命。罗曼·罗兰，让我们不要再游荡了，夜已经这么深了，虽然心还是那般地热着。而月光仍然那般明亮，但剑会把剑鞘磨穿，灵魂也会让胸腔受不了，幸得暂时停下来喘一口气。而爱，他自己也必须休息一下。虽然夜本来就是为爱而设，并且良宵苦短，但我们还是不要在月光下游荡了。拜伦。这首诗啊，就给人那个交往中的青年要结婚的理由了，想要结婚的这个动力了。古人就说啊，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，还是要为了这个传宗接代尽责任了，这是孝道啊。婚姻不是那么容易。还可以参考这个莎士比亚名言录，提到伟大的爱情都是充满了很多的苦难。